你好，我是阿力啊。今天呢，在整个币圈呢，有一个非常火、特别火的一个项目啊，想给大家分享一下啊，那就是 SOS Open DAO。那么为什么要跟大家分享这个项目呢？是因为这个项目啊，这个是 DAO 的 DAO 的这个概念啊，非常具有颠覆性的味道啊。我们可以不参与这个项目啊，但是呢，你不能不了解、不知道这个项目，而且呢，一定要深入的去了解 DAO 这个 DAO 的内涵以及未来的全貌。那么我前面视频介绍过啊，Web 3.0的这个概念，并且说这个是势不可挡的一个趋势，所有的公司呢都会被动进入 Web 3.0的这个状态。我是说这个互联网的这些公司啊，而 DAO 的出现呢，就是将这个趋势的可能性变得更大。所以在今天这个 Open DAO 出现的时候啊，很多人说这是一场夺权革命。那么到底是夺谁的权？我们会在后面详细讲解。好，我是阿力。如果你是第一次打开我的视频，我的频道呢是专注于区块链技术和加密货币，希望你能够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下次视频了。另外呢，我最近研究了很多 DeFi 的这些项目啊，经过我自己最近1个月的测试，很多都是切实可行的，收益率非常高。欢迎大家加入我的油管会员索取信息，其他平台呢请发私信联系我。首先呢，我了解这个 Open DAO 也是昨天晚上看新闻看到的啊，这个新闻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啊。12月24号消息啊 ，NFT 社区 Open DAO 向全体 OpenSea 交易用户发起 SOS 代币空投活动。此前在 OpenSea 进行过交易的用户啊，都可领取。用户可获取的代币份额与其交易次数、花费的 ETH、DAI、USDC 金额有关，系统将根据以上指标计算权重。用户需要在2022年6月30日之前申领 SOS， 那么之后剩余的代币将会被发送到 DAO 的这个金库。那么据了解啊 ，SOS 总供应量呢是100万亿枚啊，非常的多。那么其中50%将用于向 OpenSea 用户进行空投，20%用于质押奖励，20%用于 OpenDAO 组织的维护，10%呢用于流动性挖矿奖励。那么官方表示啊，分配给 Open DAO 的这个20万亿 SOS 将用于补偿OpenSea 上遭遇诈骗的受害者，并用于支持新人 NFT 艺术家以及 NFT 社区的发展，向参与 SOS 生态系统的开发者提供资助。好，那么现在大家大概了解了这个新闻到底在讲的是什么，发生了什么。那么其中给我最大的感受呢，就是 Open DAO 它做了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事情啊，就是将公开的数据链上的数据它利用了起来。那么大家都知道，区块链上所有的转账的信息，所有的这个用户的钱包的地址呢，都是公开的，因为需要向对外广播，所以啊，这个 Open DAO 才能够啊拿到所有 OpenSea 的用户的这些信息的。那么在这里插一句啊 ，OpenSea 作为 NFT 的一个平台，大家想到的呢不是发加密货币，而是想着在美国 IPO 上市，这是违背了区块链的这个出发点，违背了这个区块链的原则的。既然你做的是这个加密货币行业，为什么要去传统的金融平台去 IPO 上市呢？所以一旦出现了 Open DAO， 利用公开的区块链数据，就能非常轻易的获得很多用户的支持，而且这个代币竟然一夜之间上了几乎所有的大的这种交易所，说明背后的人脉还是非常强的。Open DAO 跟 OpenSea 用户空投 token 这一件事情啊，证明了传统权力架构已经不再适用了。所有的用户的数据，我们刚才也讲了，都是公开在链上的，任何人呢、任何的公司、任何的组织都可以直接和高价值用户建立直接的联系。如果 OpenSea 不能再为用户服务和分享利益上保持竞争力啊，就可能被后来者所取代。所以啊，很多人说这是一种夺权的运动。那么这种新的玩法呢，是以前完全没有想到的啊。下面怎么去发展也是很难预料，但是肯定呢是非常的有意思啊。那么传统公司积累了这么多年来啊，自以为是很有价值的大数据的资产，可能在一夜之间变得呢一文不值。那么这个现象呢，还是非常具有颠覆性意义的。那么我们刚才也讲到了，很多传统的互联网公司掌握了很多的资料，他们整理汇集在一起，形成了大数据。那么他们可以根据这些用户的大数据啊，进行有针对性的广告投放，或者进行杀熟的操作啊。那么他们以为掌握了财富密码，但是随着区块链的发展以及 Web 3.0的普及，大家发现啊，在这个传统的互联网上冲浪不仅浪费时间，
天还挣不到钱，而最新的 Web 3.0竟然能在刷视频、看广告的同时把钱给挣了。大家想一想啊，你品一品，细思极恐啊。那么接下来我们说一下什么是 DAO 道，那么你也可以把它直接说成是道啊。那么这跟我们传统文化中的这个道呢不是一个意思啊，但是也无所谓啊。为了简单起见，我们可以把它称作为道。那么道呢是由3个单词组成啊，全称为 Decentralized Autonomous Organization。那么根据定义呢，DAO 呢是无头的，也就是说这个没有一个独裁者啊，那么它没有一个单一的 government 或者是管理团队啊决定做什么。相反呢，其成员和更广泛的社区就一系列的基本原则达成一致，包括定义目标和如何合作实现目标的精准规则。因此，与等级森严的政府和公司不同，道呢是围绕共同愿望合作的利益相关者网络。说白了还是这个共识啊。这个组织的优势是什么呢？我们一一来讲一下啊。第一呢就是开放，任何人都可以进来，按规则做出贡献并获得奖励啊。第二个就是包容性啊，利益相关者啊通过激励措施和网络设计保持一致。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无信任，成员合作所需要的这个信任啊最小化啊。那么第四个就是可扩展，每个额外成员的边际成本低。第5个呢就是透明，所有的规则、技术和机制都可以供公众进行监督。那么这么做的目标呢，就是将一家公司的决策层的这个个人的天花板，或者是这极少数的一个团体的天花板给打破，让公司治理呢更加有效率。我们来举一个例子来说明一下啊，例如呢，打个比方说啊，一群想要设计生产鞋子的人啊，可能会将他们的项目中的代币出售给相信他们这种愿景的人。那么这些代币呢，将赋予其持有者的多项特权，他们可能会为代币持有者提供折扣价，或者是这个项目产品的优先访问权。他们可以让代币持有者能够对鞋子的设计或者其他项目的决策进行投票。当存在利润的时候啊，他们甚至可以为代币持有者提供一部分的利润的分配。当然了，如果由于项目的成功，代币的价值增加，代币可以出售给其他人以获取利润。除了现金，代币还可以通过项目工作获得，比如说设计师、营销人员、制造和金融专家啊，也可能因参与这种鞋子的项目而获得代币的奖励啊。然而我们说这些呢，可能还是有一点点的抽象啊，但是世界上已经每天都有很多的道的启动和运行。很多人都说这个 PayPal 就是前面这个拍卖宪法的这个道呢是第一个道，实际上比特币才是第一个道啊，听我慢慢讲。那么比特币它拥有一套基本原则，就是共同的目标啊。这个共同目标呢，就是安全且不受审查的加密货币，无需中介即可实现价值交换啊。接下来就是这个合作的规则、网络安全和维护参与者的协调，也就是这个共识的算法。而且呢，比特币是有明确的定义的交易格式和处理的。那么矿工使用他们的计算机资源来保护网络节点，维护交易记录，验证交易，并相互检查彼此的工作啊。预先确定的经济政策的规范啊。那么现有这个比特币最大的数量是2100万枚，那么他们将按照预定的比例逐步发放，作为这个对保护网络的这个矿工的奖励。那么比特币网络的主要利益相关者呢是矿工、开发者团队和用户的社区啊。然而呢，作为第一个道，比特币除了其共识算法之外啊，没有一个正式的治理工具啊，比如说这投票的功能啊，它是没有的。因此，为了做出决定，利益相关者只能在线上或者是线下讨论，最终试图根据一般的讨论这种情绪啊或者共识达成一致。那么这个过程呢，被称为粗略的共识。因此，比特币它无法快速的执行决策，甚至无法承担非常重要的副项目。但有人可能会争辩说啊，这个比特币的治理与成为这个数字黄金的潜在目标是一致的，就像黄金储备在银行里坐着是一样的。那么比特币不必快速移动，而是要保持安全啊。所以在不久的将来啊，这个很多的公司的治理将走向 DAO 这个道的道路啊。说到这里，我突然意识到啊，那么我目前所在的这家公司的治理模式啊，有一点点这个道的雏形了啊，但是还不是。
那么我们公司这个创始人在创立这个公司10年之后，把大部分的股票超过一半的股票卖给了一家更大的公司，然后呢自己只在这个公司的董事会工作，那么整个公司的治理交给董事会，董事会投票决定下一步公司的这个趋势走向但是呢这种模式跟真正的道呢区别就是普通人呢是无法进入董事会的，对吧？比如说我就无法进入董事会。那么道的出现呢，是给了普通人无限的可能。只要你愿意在社区贡献自己的聪明才智，你就有机会得到这种代币奖励就有可能参与公司发展的投票。所以道的这种独特的特征呢，可以控制有影响力的利益相关者。后者通常是当前组织中投入最多，并且是这个根深蒂固的。他们不希望看到其他的利益相关者的群体的离开，因为他们中的每个人对道的继续运营和创造价值都是必不可少的。如果说比特币开发者团队离开，其相对于其他替代货币的价值就可能会下降。如果比特币持有者离开，其价值呢会随着他们的出售而下降。如果矿工或者验证节点离开，网络的安全性就会降低，变得毫无价值。所以这种特殊的博弈论设置推动治理机制满足所有利益相关者，最终利益相关者之间的权力平衡可能会通过调整达到一个平衡，直到找到一个公平的治理环境。因此呢，由于谈判或者这种权力关系有保证的确定性，分散组织中网络的合作方面得到了加强。那么总结一下，就是这个世界每天都在日新月异的变化中那么在这个变化中，只有抓住发展的主线，才能在下一轮的这个暴富机会中抓住属于你的那一个。那么未来以来，你准备好了吗？好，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节目所有的内容了，希望能够带给大家一些思考。我也会持续不断创作更好更有价值的内容，希望你能够点赞转发加订阅，让我们一起进步，共同发财。 Peace。